新疆魔都六合魂。气下规情的三总司，要请这形势不管中达路不随，去了这个约定，当着军师表表多人，团领团困阵。南下缓兵如同蚂蚁，现在三总司战甲气抗力尽，踏入着危险的境界。将这三名刺客擒拿，已经拿着，然后夺进来。大大粗心，以小还凶。本帅遐尼简单，就叫你三名初阶小气吗？笑话！什么人指出你来？要是提水，否则。我严刑不能容忍，我你掠着要斩便斩嘛，问下老有什么路用？哼！你姓名名谁？魏凌风、左金条、金凯。哦，魏凌风、左金条、金凯，现开名册，快点！启禀元帅，魏凌风、左金条、金凯，乃是赤我组织在内啊。什么？赤我组织为什么来反抗本帅？难道赤我指出你来吗？哼！赤我所做的代志是伤天害理。简单讲一句，你对你可比真死亡，我就是荆轲了。荆轲刺金龙未遂，虽死也壮烈。哈哈哈哈哈哈哈！本帅的人格无达到六合就对了吼。是，六合是人义。你就是强暴，所以你无可能甲六合比较。无偌久，六合仁义之师会来破这个南城，同时收治你这个暴君杨达乌啦。我希望你搁再归顺本帅，我要你山前还入去解决六合，你想怎样？哼，宁愿为仁义之师，不愿与暴君共存啊！安尼好，偏偏无你死，来啊！将这三个人甲吊在城楼尾顶，当六合迄个头壳吊做伙，看到底有什么能耐？赶紧行刑，遵命啊！军师你初初来服侍本帅，建立头功，是哦。那是我这个渺渺大人，明知过去未来之事，所以我妙算无差啦。知影讲这几日中间有兴趣，知影讲有人会用假六合的头壳来献功，所以我当元帅你定详良策，才会当抓到刺客啊。总讲一句，赤我这次的计划失败啦，因为这三个人靠袂出，为什么叫伊做杀手？所以才会受这个六合的利用啊。以后特别收复杀手，都要小心留神啊！六合在紧急的关头，得使用伊的政治神功，收集这种秘密，天地四方为六合。奉旨接你六合呀！
赤五多鬼六合正气神功，特别使用的传神剑上杀六合。六合已经中了传神剑，急中生智，特别退回旋转弓去了。小子，你命未该绝，哼！旋转弓后无路可通，你一定会搁再出来。我在此耐心等候你再出来丧死。赤五伏守在这个旋转弓外，伫咧等候六合再度出来。这个时阵，朱仙家盖棺定论，阎王赛也耐心伫咧等候休息了。夫人，唔通悲伤。六合先师，我看无偌久就会安全倒转来啊！啊，六合，六合。两眼失明的未风如，自六合离开了后，作恶不烂。伊每日就是在了相思林的所在，伫咧对书了。吼，恁公啊、恁爸、恁母啊，拢伫遮咧啊！遐大公主、铁阎罗啊，拢总伫咱这个通天岭的所在。啊，好加在讲，咱师傅吼，会晓去采取这个千年灵芝，互因食。啊，因众人有怨气，但是有怨气来讲呢。伊这个毛方面啊，特别好啊，真久咧。所以啊，咱即马都来去找姚大夫、姚昌啊，搁再摕只解毒丹，哦，摕只药方来甲医治，安尼比较较紧好。讲安尼嘛是真有道理哩咧，赶紧来去请姚大夫来医治这患者就是。下当过真久拢无看咯。下当过，咱来有啥物贵事？啊，姚大夫啊，后说大别代志，迄道是要来请你来医患者你咧。你下当过牵成无好代啦。啊，见医治就是这武林的剑客，武林剑客就是甲这个赤五有所瓜葛啦。我若去医治啊，自身难保。下当过千万都唔通。莫安尼啦，你无想讲阮师有六合，吼，伊拢会保护你咧，安全无代志咧。六合是一个人尔。六合也毋是神，也毋是佛啦，伊无可能永远保护我安全无事吼。确实哩，去请别人，去请别人。卖啦，老先讲，无采讲，互你伫中原留学，册读啊尼济啊，医德啊，咱做先生人是角度良医呢。迄个病人若咧危险啊，有需要食手倒肉的时阵啊，你嘛都爱挂手倒肉互伊食，安尼毋才是要做医生，看对毋对？伊啊，当归讲起来头头是道，安尼啦，我来做10条，互你猜啦。这10条你若是拢总甲约会到，我才甲你来去啦。嘿嘿，好啊，做嘛，等你听哦。但是赶紧做讲诶，我这个问题你要甲我答我对哦。10条若拢总答对，安尼我就无条件甲你来医治啦。答无对，大家无输赢。对啦，一落千金啦。好来，世间什么物件最浓，什么物件最淡呢？人情。哦，对。第二，要最明又最暗是啥物？前途啦，前途后明后暗咧。要最疼又搁最犟是啥物？感觉。哦。最歪搁最直是啥物？道理。最高尚甲最卑劣是啥物？人格。啥物酒最贵？花酒。哦，
花酒呀，啊，都有查某囡仔咧陪酒，迄款酒宴就对啦，啊，迄一道有当时啊，食落到地2、3万、3、4万嘛捌，看对毋对？迄就上贵的花酒啊，有理。呀，查某囡仔的这个喙最大用处是啥物？刺定男人，食定查甫的啦，哈哈哈哈！注意哦，这个男人甲女人的声音有啥物不同呢？哎，男人是声，啊，女人是音吗？对。要啥物行业最吃香？哦，啥物行业最芳啊？对啊，嘿，要都卖狗肉，也该孙娘呢行烟钱嘛。哦，安怎讲呢？哎，要都香肠、香肉，呵呵，有理。啥物行业最吵？豆腐，哦，豆腐，嘿，炒豆腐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哦，伊啊，当过你真灵敏。我这个摇枪无来去就袂用你咯。行，快点去啦！哦，有影无？都甲你讲，你遐当过若来吼，拢总是无好事。天狗龙，兄弟，免惊，免惊啦，有我这个真大条，你惊啥？来人啦！所将3人拢该结果斩杀！好，阮比条来啊！好厉害，比条到位，退啊！万恶的罪者天狗龙变色狐狸，走哪里去？哎，比条，莫甲对，甲对我那对袂着啦。这个高土3窟咧，地远因真实。哦，呀，你啊3骹跳2骹跳啊，啊，你要了那真困难。不如保护姚大夫到通天岭安然无事，来医治这患者，这个就是最要紧。可以啊，下当过大夫，您做你安全行吧。多谢。见老师承受无疆，胜受。师父无惊，我也无惊，大家拢无惊。哎呀，你这个5角甲3分的伫咧讲话吼，讲袂正，无惊啦，什么叫无惊？哈，无惊。是，恁3个做这个佛门，转入这个道门啦，拢总是共款啦。所以呢，三教是同一理，教规是各有异啊。我即马讲互恁听，恁来谨记在心。好，地主吼，细念恭听。儒家就是修身养性，集中贯一；道家就是修真炼性，炮圆修一；佛家呢，就是明心见性，万法归一。哈哈。哎，你这个5角甲3分呢，敢若亲像伫咧听雷。有啊。你咧讲，敢若袂输雷公伫咧弹嘞，足大声，我听了吼会惊。哎呀，静听互清楚。恁3个中间，敢若一元听较会清楚啊，恁2个拢吼听袂入耳呢。是啦，师弟啊，听入耳啦，这。所以所谓修身养性、修真炼性、明心见性啊，就是水清可见鱼，心清可见性。咱家本性。养在心底光明的镜内啊，把心中的光明化为善行，安尼光明才会照亮别人的目睭。真善美的人生，在坦然的心灵，只有爱而无恨，只有善而无恶。心灵的祥和甲安宁呢，人类的和平与快乐，真善美的人生。建筑在光明的攀照上啊！老师啊，光明是要如何表现？行得正，立得正，乃是光明的表现。咱做人在行都爱行这个正道，做人在立场都爱徛会正。行会正，也徛会正，安尼就是光明的表现。地主了解。我甲你讲，其实呢，恁3人的中间。伫一元以外，恁2个拢完全无了解。但是呢，一元你都要慢慢解释互你的师弟听。好啦，地主将令，我特别来采药炼丹，可能是4、5天才会转来。恁千万都唔通私自出游啊！私自出游唔都会惹祸，知影吼？地主将令，师父赶紧
关去。哼，恁两个吼真任性啊！啊，你叫我赶紧出去，啊，你就想要走去佚佗啊吼？哎，无啦，你啦放心，地主吼会甲伊看管啦。是，隆重交代你哦。是皇上老师定庭，不用，该练啦。上，练啦。上个狗仔底食肉粽。哎呀，师弟啊，恁两个吼，使人足无礼貌的呢。啊，身教拢教袂巧，我真巧呢。一块的，安怎？咱师傅吼，迄面哦，甲狗相像呢。哎呀，你唔通黑白讲啦，因为吼，天下无修路的父母，就是讲吼，咱做囝拢嘛无嫌老爸老母歹咧。啊，天下君父师一定爱尊敬。啊，师傅吼，都是甲老爸同款呢。吼，师傅甲老爸同款哦。是啊，水啊，好啊，出来佚佗啦。好，外口哦，足心色的了。明哩，老师的交代，咱一定爱服从命令，因为教规真严哦。即马师若无命令，你私自出游转来吼，会叫修理呢。啊，修理都听的，都无代志啊。唔通啦，要啦，阮做咧洞口行呢，啊，水过入来啦。好，啊，无伫遮足闷的呢，好，闷到你要死啦。哎呀，我想讲要来看书，啊，看书再来看啦，我就要转下来。好，水啊，拜拜。这个荒山野地，可能也是无什么只武林江湖人教才对啊。是。在这个所在，观看兵书战策了。去咧，敢是抢哦？对哦。啊，伊哪会徛伫遐？哦，国也多减了。是哦。来甲问看卖。喂。就是叫做赤鹅新军是无？就是赤鹅新军，你这两个小孩子，白塔寺的三角的。唔是啦，五角的啦。哦，白塔寺的三分甲五角的。哈，对。啊，你在创啥？踮这个所在，特别解决中原的六合。哈，推啦，推好死。五角三分的好大，该为着六合，红着伊这个万恶的罪魁赤鹅一场的大凶杀。其实五角三分的功夫，绝非赤鹅的对手。赤鹅心怀手软，特别使用穿心针。实在有够可怜，这两个囡仔互我带啦，这两个囡仔互我伤心啦，嘿。无使，这两个囡仔足古锥的，可怜。可怜这两个囡仔。啊，阳光落空哦，实在有够气。正义革旗北海乌鹰，为着要低调万恶的罪魁赤鹅，向宣传宫出发咯。两匹的男子汉，两匹的男子汉，男女只处相关，两匹的家人无同款，捌心头乱。把心超烦，无见管别人，也无见互人管，快快乐乐的人生观。每日两撇喙手连环圆，两撇的男子汉。
什么叫做怨叹，不知什么叫做困难。人生海海那迷茫，荣华富贵无稀罕，身体臃肿头一层。啊，两撇的无简单，两撇的男子汉。自5角个3分的离开洞内了后，经过已经这么一日，尚未回洞而来。现在一元大师一块的，非常的着急。伊想要落山去看卖哩，也毋过因师无倒转来，伊手起安分，也毋敢私自离开了。六合虽然第2次当踩到千年灵芝，但是在了江外被赤鹅的传心顶所拍着，现在又成命法，将近昏厥了。凉风辣辣，水气千条，昆仑四座出现。这个人昏倒在我的面前，看起来中着传心钉。传心钉乃是瘟疫剑神魂中魂独门的秘诀。万我最开赤鹅不罢甘休，伏守在这个旋转宫外，特别等候六合。这个时阵，老汉先啊，你看卖咧，迄敢毋是万我最开赤鹅？是啊，迄命我鬼啊！安尼看伊抬六合神书，抬无过酒，唔甘愿的款呢。是，我跟你讲哦，真若无收掉袂用了。吕布倒转乾坤爱摕起来用，呀，如夹吕布神角破脑音，甲我迄部淡魔一指线啊，拢总爱交摕起来，稳赢。即马12月初趟进兵，无毋对，是。北海河英义王来到这个宇宙旋转宫之外，现在4人分作4个头，围困万恶罪魁赤鹅。赤鹅四面都是强敌，现在赤鹅看到你骹尾拢冷去，万分的紧张。变化如何？请看续集便知分晓。